亲爱的同学们，今天你们知道要做什么吗？知道，我们要做烟花。对，我们要做烟花，最主要是做烟花的渲染。那你们好好注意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好了，我们从我们上次的那个做完的烟花开始，烟花出来了，现在我们可能要去调一点材质，一些不同的事情。但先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烟花渲染出来是什么样。刚才烟花还没出来，所以到一个有烟花的时候，然后渲染一下看，你们会发现全是黑，因为什么都没调。但是如果我开那个透明度，你们会发现有东西在场景里面。所以就是说，阿诺德能看得到，烟花。现在怎么给他们，演示？我们需要选择那个 AI Standard Volume， 为了给粒子材质，其他的材质就没有用，就专门弄粒子的就是这个。我们要把那个 density 就是浓度调大一点，这样就不会这么透明。然后我们在 emission 就是自发光，选择另外一个模式，要不如果你们选择 black body 那全是黑。density 就是那个密度刚才调的大，所以就会让我们看得到。如果你们开那个透明度在渲染窗口，你们就会发现现在就浓了一点点。不过正常渲染就显示颜色的话还是看不到。为什么？因为还没有放颜色。虽然你们看到颜色在自发光 emission 是白的，看不到，因为我们需要在粒子里面调一些东西。所以我现在选择粒子尾巴。OK， 因为我们先要调尾巴的那个颜色，因为都是同一个，就差不多黄一点点，白黄一点点。然后就为了让你们感觉到看得出来那些粒子在这儿，你们会发现我开了一点渲染，给放了一个亮的背景，然后就那些有一些小黑点出来了。我现在选择我的粒子，我到阿诺德的那个菜单里面，然后我去掉 opaque， 然后去调一些参数。这个是调大小，但是你们别忘记要调那个形状，要调 spheres 就是球，要不它就不会改那些粒子，因为本来就是点就是一个点，没什么立体，没什么大小。这个的话就是一个球，就是球，所以就是物体能看得到。然后现在你们发现我调了球之后，那这个颜色出来了。那现在我们可以去材质里面去调一下颜色。尾巴的话不复杂，就是一种颜色，所以我们就调就行了。我调的比较暗，因为我在算渲染之后就通过合成就可能弄得亮一点。但是这个随你们要什么样的效果。我们要渲染的效果会比较淡，因为我觉得这样的东西通过后期是比较正常。现在调了那个烟花的颜色，但是现在我们有个问题，我给它一个材质，但是烟花的粒子本来有一个渐变控制它的颜色，在一个 RGBPP， 所以我们需要把这个信息导出到我们的材质里面。然后为了导出这个，我们就需要在下面 Anode 的菜单里面，在 Export Attributes 里面写 RGBPP， 注意大写不能错了，要不就不成功了。然后在 Anode 的一些 Utility 里面，要选择 AI User Data Color， 然后在里面把这个参数的名字复制进去，复制在里面，然后它就会连接这个，它就会把这个简便复制到那个
我现在就连接到 emission color， 那这样 emission color 那个它会自发光，这个用那个渐变的颜色。如果你们看可能有点远，但是上面的那个粒子快要死掉的那个它是红的。OK， 我可能要放大一点给你们看。这是红的，按照渐变，你们记得是快没有的时候，那些粒子就是红的，然后开始的时候是黄白，这里看得到，所以就是成功了，我们就成功的把那个 RGBPP 的信息导出过来了。我们到那个，现在我们要做一样的事情，但是为了爆炸的粒子，因为它们的颜色也是被一个表达式控制了。但我要给它弄另外一个材质，因为它现在还没有材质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复制。改名字记得改名字就方便多了，特别是如果你们跟别人合作，改名字是必须要的。把这个也复制，然后也要写 RGBPP， 它只要连接到这个粒子，它就知道 RGBPP 就是这个粒子的，所以就不用调什么，直接这样。那当然又要调那些参数，每一群粒子都要调这些参数才能显示得出来。然后我的那些粒子可能显示的有一点大，但是方便给你们看。如果是我自己做项目，可能会做的细一点点。OK， 现在我们的眼花就有颜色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已经差不多了。其实我们只需要再调一个重要的东西，就是阿诺德的那个动作模糊。先保存一下，然后在阿诺德 render 下面有一个 motion blur， 就是动作模糊，选择应用，然后在下面改大一点，就效果会长一点点，但是这个其实影响不大，就是我调的这么一点点，就是影响不大。你们可以试一下渲染，这个时候就会发现爆炸的时候那些被拉长的一样，因为它们的速度快，就是说有动作模糊。那现在我们就是需要把这个渲染出来就可以了，没什么很复杂的。你们可以换一个，你们可以做一点摄像机的动作，也可以放一个背景在后面，这样就更好看一点。我后面就分开渲染了眼花和背景单独，这样我可以单独调颜色在活体软件里面，这样方便一点。好了，第一次3D 特效课的内容讲完了，就是如何做烟花用3D。其实这些烟花并不是非常好看，如果我们想调得更好，有很多地方可以调得更好，但是目标不太是做漂亮的烟花，目标是学怎么用粒子在玛雅里面。我们已经知道怎么做发射器，怎么做粒子，怎么控制它们的方向、它们的速度、它们的密度，我们知道怎么控制它们的形状、它们的颜色，我们知道怎么用渐变为了控制一些不同的参数，也知道怎么做
表达式，也知道怎么让例子发示别的例子。反正我们已经学了很多东西。好了，不讲了，你们现在就可以去做作业。